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谢老板。这一期呢，我给大家呢是维修了一个哈曼卡顿的一个钻石音箱的视频。这支视频呢，因为是在办公室里维修，所以没有办法再去拍摄一个所有的一个维修过程。那我就大致介绍一下我维修了一些什么吧。因为这个盆骨呢是已经坏了，然后高音呢也是有点扁，然后还有换下来的两个那个什么。下面那个垫圈它明显发黄，然后这个是发黄的垫圈给换下来了。现在呢，另外一个副箱呢也是已经换好了，就等最后的一个焊接步骤了。这是我拆下来的板子啊，非常平整，然后焊接一下就可以通个电，然后我就可以正式的一个发布一个测试视频。那就有这个维修视频就相当于已经拍摄完成了。因为时间仓促嘛，那没有时间去很仔细的去拍摄，但大家能看到一个外观成色就已经知道已经维修的非常完美了。待会儿会上一段测试视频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最近呢，因为今天是5月的12号，所以只有放一天的假期，所以我就没有回家去维修，所以待在办公室里去维修了。这是我下面收到的一个宝贝，也是一个尊宝的一个低音炮。现在的问题就是它的一个调节的一个电阻，它有一点点小问题。那我已经拆出来了，只要上个油，那就它一个调节的一个可调电阻呢，它就已经修好了，那基本上就没有问题了。外观成色来看呢，从视频里来看呢，基本上是没有问题的。我看了一下呢，就是有一点点的轻微划痕。那么其他的维修视频呢，这次呢就没有办法去再总结出来了。然后还有什么？那这是我的所有的一个办公场景。OK， 待会儿上一段测试视频。这个再给大家看一下我最后焊接上去的一个焊点啊，焊点是非常饱满圆润的。因为这个是必须要拆下来的，所以需要用一个焊接技术。非常饱满圆润，看在眼里呢是非常舒心的。接下来就装一下，就测试 OK 了。